那个直播哈，11:44，快超中午的时间。对啊，好，早上11:44，就是我本来是也不太想开直播啦，发生了一件还算幸运的事情，就拍给你们看啦。有发生一件幸运的事情，对我来说，可能你们认为这只是小事情嘛，可是对我来说是，我认为真是这件事情真是发生的太好了，不然我才不知道该怎么办。好，然后拍给你们看，确实是真的，我等下拍给你们看。我不是说我洗衣机坏掉了吗？不能用嘛，对啊，然后。现在20个人，我看哈，现在是11:45，那大概开到12点几分，12:20好了啦，好，12:20左右这样。今天礼拜五嘛，还是上班日啊，就礼拜五不是还要上班？对啊，明天才是礼拜六、礼拜日嘛。对啊，我今天是蛮多家是有，就是垃圾也倒好了嘛，好，里面才倒完，丢几个小垃圾进去啊。对啊，然后我本来想说要来洗衣服嘛，我就只能手洗嘛。对啊，本来想说要来手洗，不然不洗越积越多嘛。好，本来打算要来手洗的啊，我就想说。看了一下洗衣机，想说，不然再用看可以用吗？好，我就把插头插上去，就我按下去，居然有电呢！哈，然后钟明轩，我拍给你们看，我现在翻转镜头拍我的洗衣机，今天它真的自动好了，好拍好再回来讲这样，什么爆炸了？97，好，来翻转镜头拍给你们看我的洗衣机。现在在洗啊，就是，你看，它真的好了呢。我本来想说要来手洗啊，你看我的洗脸台都白白的啊，我的洗脸台很白呢，我都保持得非常的干净啊，很白的洗脸台，看到没有？对啊，好，然后我就插头，想说看看它好了没嘛，没想到它居然好了对啊，有没有？现在在洗嘛，就是拍给你们看，真的是好了嘛，好，然后再回来讲，我地板洗澡都有在洗呀，那个不是什么脏，那个是它自动会卡一些污垢嘛。那个我每天洗澡都很多泡泡，都洗得冲一冲都很干净啊。那个不是什么脏，那只是它会卡一些颜色嘛。那个我洗澡洗它还是卡在那里啊，对啊。好，然后对啊，今天一件幸运的事情，对我来说是很大的事情，对你们来说，你可能觉得这没什么，又不是我说中几百万还是中几千万。对啊，问题对我来说是蛮谢谢你点的。对我来说是天大的事情，因为我洗衣机不能用，对我来说是很严重的事啊。手洗很辛苦你不知道手洗衣服有多辛苦，你自己去手洗看看。没有洗衣机，纯粹用手洗，你自己去洗看看，看辛苦不辛苦啊？对啊，然后没有啊。开启订阅没有开启啊，我订阅的人数是零个啊，没有人订阅啊，没有人订阅，然后就是说不用啊，现在可以用就好啦，终于是可以用了啊，对啊，否则我想到我要手洗，我想说累死了，手洗真的很累我有几年的时间都是手洗那超级辛苦，超级累。对啊，然后拿去河里洗，那是古早人才在拿去河里洗吧？
对啊，顺便跟大家，哎呦，今天的人数怎么这么多啊？190几哦。我白头发很多，本来就白头发很多啦。然后就是说哈，顺便来跟大家聊一聊，我之前我家里发生一些被人家远端遥控，那个就是被人家远端遥控啊，不然怎么会发生那样的事情？因为我其实好多年以前，那也不是最近的事嘛，电器可以远端遥控嘛，我是不晓得说，不是你自己家里的，你可以远端遥控别人家里的电器吗？不知道有没有人这么妖兽去遥控别人家里的电器，然后虐待别人啊？因为我家里真的发生很奇怪的事情。对啊，我就是讲给你们听嘛。就是我家的电风那简直虐待到我，实在是我简直热到快活不下去那么严重热到我快活不下去了。有一段很严重的日子，而且还有不明的热气哈，不知道哪里来的热气，然后热的我像那种你游泳池不是那种蒸汽室吗？游泳池它不是会有那种烤箱还是蒸汽室嘛？有啊，我就有去过游泳池，有这样的嘛。它那个热就是比游泳池的那种蒸汽还热呢。对啊，然后全身都是汗，你洗好澡也是一下子都全身都是汗，然后2台电风吹不动我才刚买的啊，有一台才刚买，然后居然吹不动。那吹出来都没什么风啊，有吹跟没有吹是一样的啊。它就吹出来就是没有什么风有吹跟没有吹就一样就对了，那吹出来就没有什么风啊。我简直全身都是汗，然后躺在床上洗好澡，没多久的时间，全身也都是汗，睡觉没办法睡这样子虐待我啊！当然不是我老公虐待我嘛。是有人要虐待我我老公是给我知道，他是给我知道，并不是他虐待我要干嘛，是别人真的有人他想要虐待我有一种他可以远端遥控，真的有这种事情，远端遥控电器啊。我以前看电视上就说，怎么远端遥控一下我家的什么东西什么洗衣机还是冷气还是不知道什么，他就有说啊。就远端遥控他家的电器，那已经是很久了，不知道几年去了。那我很小的时候就听说过了嘛，确实有可以远端遥控，只是说别人家里的你也可以遥控别人家里的嘛。你想虐待别人，你去遥控人家给人家弄得乱七八糟，故障还是不能用，这样子虐待人家怎么有什么真的有这种事？你可以随便去遥控人家家里的电器吗？因为我的洗衣机真的，它就今天就自动就好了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又被远端遥控，我是不知道。可是我知道可以远端遥控然后后来我的电风后来就好了就某一个时间点，怎么吹得这么强？我忽然听到我的电风吹得好强本来都吹不动，奇怪，才刚买的也吹不动，怎么可能？某一个时间点，就好了呢。忽然风好强这样子还有我家的水也是，我家的水也要这样虐待我。我洗澡那个水小的有够小洗好久呢。那这怎么搞的？水小的实在怎么开到最大，小的有够小那个水很小，怎么洗澡啦？就小的有够小，就要冲好久，这样子虐待我后来也是，突然怎么冲的这么大，水冲的好大，忽然就好了我也不知道谁想虐待我，我也不知道对有洗我就一段时间每天洗澡都好辛苦那个水小的有够小，已经开的最大了，也是有够小的水，那很难洗那个水小到一个有够小，你有开跟没开差不了多少就洗有够久有够难洗被虐待有够久从上一个住处就有了居仁街那边就有了那个水也这样子虐待我对我也不知道是谁弄的这样子虐待我然后
不知道啦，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人远端遥控弄我家的东西，这样子虐待我啊。我老公是说有啊，说有。我老公他不是说他虐待我，是别人想要虐待我，我老公是给我知道，后来就自动就好了啊。对，谁他看他什么时候想告诉是谁啊？看他什么时候要公布答案，说是谁？到底是谁？我是想知道。对啊，我是想亲自给这么细呀，亲自给这么细。我老公说我前世我随便我想怎么动手都可以啊，就是法院是我家开的啊，不信你自己去问我老公嘛。是他有没有要给我知道是谁？谁有我动手？我是想啊，这怎么可能不动手？我是有牡羊座的本性呢，牡羊座的本性啊，给你死啊！你敢这样子弄我，我就是给你死啊！就是我老公是说前世随便我想怎样就怎样啊。现在的法律那只是参考用的啊。那只是我老公有原因说这个法律是什么什么，那只是一个参考。实际上是我想要怎样就可以怎样。看他要不要公布是谁，我是蛮想动手的啊，这没有可能不动手。对啊，好，然后不知道啦，11:56。那我看看还有什么要聊的哈。对啊，今天洗衣机居然自动就好了。对啊，我只想说试试看嘛，我抱着一个试试看的心理，想说，不然再用看，它好了吗？没想到真的好了有吓到我嘞。对啊，不然没有洗衣机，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活不知道该怎么活，都要用手洗了，不知道这生活该怎么过嘛。好家在是好了嘛，然后我看还有什么要聊的哈。我什么东西呀？然后，对啊，最近的心情时常说实在，我本来心情就常常变化很大了啦。我平时心情喜怒哀乐都有的嘛，就是变化很大啊。只是说最近可能也变化的也有更大吗？也说不知道啦，因为我平时就是很情绪化的人，所以可能有一点吧。对啊，最近身体蛮不舒服的，说最近啊，我觉得很累啊，蛮不舒服这样。然后我看好还要聊什么？算了啦，卜卦就不要聊了啦。卜卦就不用聊了，对啊，不是很想要聊卜卦，就是，我想看现在189，今天的人数怎么这么多居然快200个对啊，远端重开机，我不知道啦，对啊。是说，趁现在好了，赶快把衣服洗一洗啊！对啊，想到要手洗那个日子都不知道该怎么过，每天都是用手洗，你自己去手洗看看你就知道了。你自己去手洗看看你就知道手洗衣服蛮辛苦的我看还有什么好聊不知道还剩几分钟来看一下我的洗衣机剩几分钟，再来看一次再看一次，看现在洗到几分钟了就是说看一下洗衣机几分，还剩30分30分，好啦，看一下洗脸台是不是很白你看我的洗脸台这么干净对啊，然后再反转镜头一下，对啊，
我现在无法忍受那个洗脸台上面有脏污我现在没办法忍受那样子的洗脸台。对啊，地上那个是它卡一些东西，那个我每天洗澡地上都是泡泡，就是洗澡冲一冲它也是颜色也是在啊，那并不是什么很脏的啊，那个洗不掉啊，那个可能不知道要用什么把它弄一弄吧，因为我平时洗澡好多泡泡在地上也很干净的啊，问题它就还是那样子，我有什么办法？问题我现在很累，身体很不舒服，我没空去管那些啊，我很累很不舒服，没有力气，我能够做普通的家事都做好了就算很不错了该做的等我做了就已经算很不错了。对啊，问题我现在没有力气，没有空，没有精神，很累。对啊，然后有一些事情我也不想说。对啊，就不想说，看能不能就默默的这些事情赶快结束，赶快就过去了，一些不舒服的事情啊。对啊，12点断10分就好了呀。好，再10分钟就好了，再10分钟。然后今天礼拜5对啊，明天又是假日了，6日啊，对我来说是没差。我又没有在工作，假日我平日也是假日啊，平日跟假日对我来说是没差啊，因为我又没有在上班，没有在工作啊。好，然后知道啦，好啦，那还是12点5分就好了。因为我现在不想管他那个活动了啦，那个活动算了啦，对啊，也不用为了那个活动一定要勉强的播什么25分以上，对啊，那个活动我只是想说既然都参加了，就不要浪费嘛，有时候你也不一定啊，不一定说参加了你就非得硬要参加不可嘛，对啊。有的时候不用这样子啊，好啦，那就5分好了啦，好，5分，还有2、3分钟这样子，那个活动随便啦，不想管那个活动的，我最近真的身体很不舒服，很累，然后身体很不舒服，然后就是等一下赶快把衣服晾一晾，然后就是看有什么，看未来的日子要怎么过。吃东西是一件很烦的事，吃东西也不能安心的吃这件事情到底要什么时候才会结束啊？吃东西也不能好好吃啊，我真的觉得有够烦呢。对啊，这件事情到底什么时候才会过去？什么时候才会结束啊？不知道这个日子要怎么过，吃东西都不能安心的吃这有够烦好啦，还有1、2分钟啊，还有1、2分钟我就要关播了，对啊，12点03分，没有啊，因为我已经讲的差不多，没有什么要讲的嘛。还有什么要讲的吗？我只是想说拍洗衣机，讲说我洗衣机它自动的好了我就真的拍给你看，证明它真的好了啊！我骗你，它坏掉干嘛？它之前真的坏掉啊！我骗你，在这个事情要做什么？是真的啊！今天它突然自己好了，也是真的啊！我不是骗你的啊！我就拍给你看，现在在洗衣服嘛。对啊，不知道是谁在弄我的洗衣机对啊，不知道到底谁他想虐待我，到底是谁呢？我现在很想知道是谁。只是说他以后就惨了，我这个人有仇必报，有仇必报，我的天蝎座是，你一旦有伤害我，我的天蝎座他就会跑出来，没有可能我会原谅你，我是有仇必报，我就是有仇必报，我天蝎座就会跑出来，
还有牡羊座就会跑出来这样子，牡羊座跟天蝎座就会跑出来，嘿啊，你想虐待我？嘿啊，没有这么的戏，你再试看看呐、我没有这么的戏，你再试看看。对啊，就是我想知道是谁呀、嘿，然后等到我报仇的那一天你就知道了，我告诉你，等到我报仇的那一天你就知道了哦。嘿，好啦，还有1分钟哈，5分了啦。我没有在演啊，我说真的啊，我天蝎座平时是不会拿出来用，是你想要对我干嘛，或者你已经伤害我了，好，我就是君子报仇3年不晚，嘿，没有可能就没关系，就这样过去了，是没有这种事情。我说的是真的，我没有在演，我真的没有在演。嘿，我老公说现在的法律只是参考用的，嘿，那只是就是说我前世哈是随便我想干嘛就干嘛，没有什么法律，就是说法律是我家在定的，法律是我家在定的啊，不信就算了，你自己去问我老公嘛，嘿啊。就是说，等我知道是谁哈，你就惨了。我没有在演，我真的没有在演。嘿，这个仇没有报，没有可能。好了，就讲到这里，我留言我也不看了，就这样了，拜拜。